今天是2016年的2月27号，星期六，现在时间是下午的5点。记者现在回到中心来，今天到国际会议中心去开 Value City 全球会议，全球自行车会议在台北国际会议中心。中午吃的便当是天成饭店的便当，天成饭店便当大概价值也约250到300块。这是一个排骨饭，现场有个排骨饭，有茄子，也有一个芹菜，有这个炒蛋，还有一个青菜，全球自行车国际会议在国际会议中心连续开四天，来自全球的自行车爱好者、相关业者都停留在台北，欢迎有兴趣自行车的人士可以跑到国际会议中心的1楼去参观2、3楼演讲厅的论坛会。环球邮报的记者燕国龙在台北的报道。如果要看环球新闻的影音新闻，请搜寻 YouTube 台北 News， 文字详细新闻去看请Google 搜寻环球邮报 ，Google 搜寻环邮报，或者是英文 Google 搜寻 UPN 台北 News， 环球邮报，燕国龙记者在台北的报道。